在中国这片冰冷的房地产海洋里，一个个卖家正在被现实狠狠打击，心中的底线一次次被无情击碎。过去只要握有一套房，就代表着不会贬值的金饭碗。然而如今，现实却像一盆冰水泼在这些卖家身上，让他们猝不及防，痛彻心扉。国家统计局的数据赤裸裸地揭示了残酷现实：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二手房价格在短短1年内分别下跌了0.9%、0.6%、1.0%和0.5%。对于很多卖房者来说，这些数字只是冰山一角，他们实际遭受的损失远超这些。一个杭州卖家原本以290万的价格买下了一套89平米的3居室，算上利息和税费，总成本超过330万。然而如今，他们苦苦寻找买家，最终只能以220万的价格成交，损失高达110万。而一位住在北京的卖家，当初还傲气满满地拒绝了395万的出价，以为自己能够等到更好的价格。谁知道几个月过去，最终只能以360万的价格卖出，亏损竟然高达30多万。一个个曾经趾高气扬的房主，如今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心心念念的不贬值资产一路狂跌，心痛不已。有的人痛苦到失眠，有的人气到与中介翻脸，有的人索性干脆鸵鸟式卖房。这场房地产寒冬到底什么时候才能结束？卖家们该如何面对接踵而至的巨大亏损？在这场激烈的房地产决战中，他们到底还能支撑多久？没有最低，只有更低的房价，让卖家绝望。对于许多卖家来说，最头痛的问题就是究竟底在哪里？因为每一次他们都觉得已经到底了，结果总会出现更低的底。一位杭州卖家就遭遇了这样的困境。他最初挂牌315万，还以为亏15万已经不少了，谁知道挂上去1个月，竟然连个看房人都没有。更令他绝望的是，同小区内的成交价竟然一降再降。根据贝壳研究院的数据，2024年2月，杭州二手房网签2543套，环比下滑62%，价格跌幅也在扩大。截至2月底，杭州二手房挂牌量已经达到14.99万套，环比新增3815套。面对这样的房源过剩和需求疲软的局面，这位杭州卖家不得不一次次调低自己的价格底线。到了元旦，他不得不把价格降到260万，因为同小区已经出现了250万的成交价了。过年回来后，小区内的成交价更是突破了240万，他只好勉强接受248万的价格。我总得稍微定高点，好留个谈价的空间，这位卖家如是说。但也正因为如此，我就像是陷入了一场追不上对手的追逐游戏，徒劳地追逐着那个底。他的家人心里的底线常常和他不同步，这也加剧了卖房的困难。等到他们反应过来，房价基本就直线下来了。更让人绝望的是，过去用来评估房价的那些要素，在这个寒冬中竟然失去了往日的意义。现在买房者看重的最主要因素变成了降价幅度。另一位北京卖家也亲身体验到了这种底线被一次次突破的绝望感。去年9月，他刚把房子挂上市场，就有一个买家出价395万。当时他还犹豫了一下，害怕亏太多。结果没想到，半个月后就出现了370万的报价，和上次价格还低了25万。他没有立刻同意，而是经过一段时间的思考，才决定接受。然而让他没想到的是，这回角色反而调转过来，落花有意，流水无情，买家反而又不急了。过了房地产行业传统的金九银十，房子出价越来越低。当收到360万报价的时候，这位卖家心态彻底崩溃，一下差价了30多万，接受不了。不仅是价格，也是心理上的。每一次有人报价，他都要花上几天做思想建设。最终，他一气之下告诉中介不卖了。
这种底线被反复突破的滋味并不好受，因为它象征着一次又一次的自我怀疑，与此同时还要承受来自中介的巨大压力。有的人甚至为此失眠，做起了噩梦。一位27岁的北京女性就是其中一个。她的房子位于望京中心地段，拥有京城重点学区，却因为是一居室且位于顶楼，至今无人问津。她第一次挂牌是在去年3月份，当时小区的成交价在630万，为了留出砍价空间，她定价670万。然而中介不断压榨她，不再降一点，就上不了必看好房，就卖不出去，还拿同小区同户型与她对比，楼下挂了530万，你是顶楼，要至少比她便宜2个点。在中介的持续施压下，这位女性的底价不断往后退，从525万到509万，比之去年最开始的挂牌价整整差了161万。她愤怒地对中介发火，我说我不可能再调价了，大不了我把新房退了。但是气恼过后，她又不得不低头哄好中介，不能翻脸，还得讨好，因为卖房还得靠他们。对于许多卖家来说，这场寒冬就像无休止的追逐游戏，他们徒劳地追逐着那个底，弄得自己身心俱疲。每一次他们都觉得已经到底了，结果总会出现更低的底。面对这种没有最低，只有更低的房价，他们只能绝望地承受着一次次对心理底线的拷打。有的人为此失眠，有的人做起了噩梦，有的人甚至与中介翻脸，最后却不得不低头哄好对方。无力承受巨大亏损，卖家寻求各种办法应对。对于许多卖家来说，这场房地产寒冬带来的不仅仅是巨大的亏损，还有心理上的痛苦和挣扎。有的人觉得自己像是陷入了一场追不上对手的追逐游戏，徒劳地追逐着那个底。有的人为此失眠，做起了噩梦，有的人甚至与中介翻脸，最后又不得不低头哄好对方。这场房地产寒冬对他们来说，无疑是一场前所未有的煎熬。以上述杭州卖家为例，他原本以290万的价格买下这套89平米的3居室，算上利息和税费，总成本超过330万。然而如今，他只能以220万的价格卖出，亏损高达110万。我们当时还嘲笑那些急于出手的人，结果现在看来，我们才是最后的傻瓜。这位卖家无奈地感叹。对于他来说，这场亏损不仅让他痛苦万分，还严重影响到了家庭生活。为了给孩子换个更好的学区房，他不得不接受这样的巨大亏损。但是即便如此，这位卖家的心里也充满了后悔和自责。他偶尔会想，如果当年选择买新房，怎么也不会亏。再或者，如果能早些卖，去年8月、9月选择抛售，还能保本。对于很多卖家来说，这种巨大的亏损不仅让他们痛苦万分，还让他们对未来充满了无助和绝望。有一位31岁的女性，当初买下房子是为了获得一种社交属性，没想到之后工作变动，房子成了包袱。上班辛辛苦苦攒的钱，就因为一个选择，亏得血本无归。这位女性感到一阵揪心，她害怕房价继续下跌，等到新房的2年契税一满，我赶紧挂牌出售，不然我害怕亏得更多。面对这样的巨大亏损，很多卖家都在寻求各种办法来应对。有的人选择继续降价，有的人试图用其他方式来提高房子的吸引力，有的人则干脆选择鸵鸟式卖房。比如那位北京卖家，在经历了无数次心理底线的拷打后，最终还是选择继续降价。他重新找回中介，联系之前有出价意向的买家，最终他以344万的价格成交，比最高出价低了30多万。对于这些卖家来说，这场房地产寒冬无疑是一场前所未有的煎熬。巨大的亏损不仅让他们痛苦万分，还让他们对未来充满了无助和绝望。在这片冰冷的房地产海洋里，他们正在尽各种办法，试图挺过这场寒冬。
但究竟能支撑多久，恐怕连他们自己也无法预料。